我在猜，目前的你会不会心中呢也在想着，到底什么时候才要教有关于核心动作的影片啊？如果是的话，那很不好意思，要让你失望了，因为核心的训练不是靠动作，那是靠什么呢？其实我们之前已经分享过了，就是从呼吸的技巧，然后配合一些深入的学习与调动，让核心稳定，找到力量方向之后，我们才来进入动作训练的阶段。所以如果你一直在期待着我要拍有关于动作教学的影片，那么可能要请你转换一下频道到其他健身网红的一个学习频道去。好，因为呢，我希望的是每个人看到我的影片之后，确实的去感受到我要分享给大家那股核心的学习力量。所以，如果你真的很想要知道你的核心到底是否稳定，今天呢，我就用一个动作当成是你核心的试金石，来帮助你检查你的核心到底有没有确实的找到稳定的力量。所以，可能你也可以跟着我在家里练习。那你需要的道具呢？我会用弹力绳。那如果你没有弹力绳，你可以随便一条毛巾之类的都可以。好，那我们待会一样要仰躺下来，我会做简单的一个示范，让你能够清楚知道为何我刚刚说的不是动作，关键是在于你的身体在执行任何动作时有没有办法找到核心稳定的力量。所以准备好道具，我们一起练习吧。请先记得将我们的骨盆带来到中立的位置，找到脊椎良好的排列，再将弹力绳放在我们腰椎后侧的弧度下。如果排列正确，你可以观察到绳子是可以轻轻的被拉动的。准备好之后，配合一趟吐气，带着核心将我们的单脚膝盖提到髋关节的正上方。如果核心稳定，腰椎骨盆继续被维持在中立的状态，绳子依旧可以被轻微的拉动。所以，如果你在执行动作的时候核心无力，导致腰椎骨盆跑掉了排列，你可以观察到，在我身子下方的绳子就没有办法被拉动了。这也是所有同学在执行动作的过程当中很容易发生的现象，但是而不自觉。所以请记得，我们的核心就是要在执行动作的过程当中维持腰椎骨盆在中立的状态。所以你也可以从荧幕的左上方去观察到我的整个动作示范。那在家里，你也可以去观察一下，你在执行动作的时候有没有侦测到你的骨盆继续呈现在一个稳定的排列，或者是让它松动而不自觉呢？另一种族群，那就是当我们在执行动作时，核心无力导致它的骨盆过度前倾，所以你可以观察得到，我的腰椎弧度会变大，所以后方的缝隙会更大。这个时候腰椎下背会产生非常大程度的不舒服。尽管绳子依旧可以被抽动，但是记得我们的目标是维持核心稳定的状态之下，让骨盆在中立的状态。所以不过度的后倾，让你的腰椎下沉，或者是过度的前倾，让我们的腰椎往天花板的方向凸起。所以过程当中记得务必去观察执行动作时骨盆是否有在一个稳定的状态下。看完影片之后，不知道有没有帮助你能够更加的厘清自己的核心是真的还是假的。最近我在课程当中常常跟学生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那就是动作不是重点，力量才是关键。相信各位从影片当中可以观察到，如果当我们在执行动作之前，你的核心已经瞬间瓦解，这个时候会让我们的腰椎骨盆呈现在一个松弛的状态，也就是腰会往下陷，所以导致我身体后方的绳子就拉不动。这样子就代表你在核心的启动方向上是有死角的，也就是你没有办法全程的完成核心稳定的力量，让我们在执行动作的时候，腰椎与骨盆能够受到完整的支撑与稳定度。那如果你是属于这种族群的，请你一定要回归到我之前分享有关于核心基本功的那些练习，确实练会了。我所谓的确实练会，是代表着
不是只有今天会，是只要你想到，只要你连接到呼吸的技巧，你就可以快速立即的找到核心的力量。那么当你一旦学会了这样子稳定力量之后，接下来动作进来，才能够担保我们在动作训练的过程当中，扎扎实实的是训练到核心的力量，这样子才是所谓训练你核心肌群的一个长期记忆的能力。更何况核心是要让我们能够维持身体姿势用的，所以如果你的核心只有1秒，好，有些人可能核心有7秒的记忆，不管，重点是你能否在动作的过程当中，包含动作开始到动作结束，都能够找到核心稳定的力量，那样子才能够确实的代表你的核心练得非常非常的全面。所以一定要让自己去清晰的感受到身体内部力量处于什么样的一个状态。我们动作不急，重点是力量稳定之后，所有的动作对我们来讲都是加分。但是只要你的力量不稳，所有的动作你就算做太多都是扣分，甚至会让自己受伤。所以务必一定要把我们前面基本功的影片确实练会，这个是我非常非常需要提醒跟宣导的一个重点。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先分享到这边。一样，如果你觉得影片的内容对你来讲有帮助，你可以分享给更多有需要的人。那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喽！